各位同学晚上好，我这边再解释一下那个开盘提醒的功能。在我们操作盘前规划文的部分，大家都有看到，我会规划两个主要的一个开盘的一个确认方向的位置。第一个，盘规划开高多少多少，规划开低多少多少。那这两个位置就是让各位去设置警示提醒。那我要怎么设置呢？那要设置什么东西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假设我们今天是1月2号，我们要看盘前规划的1月3号的标的。1月3号的标的，我来大概看一下，下礼拜比较有机会的，反正几乎都是全部设定了。好，那我先大概设定一下。好，先大概设定建通盘前规划开高，盘前规划开高32.3，那我在32.2这里我就先设定。那盘前规划开低31.3、31.4，这里我就设定好，这边设定好，那你只要看到成交价格低于31.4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过来看了。你要看什么呢？第一个，你看它开盘，规划开高还是规划开低？如果它是从规划开高掉到31.3附近的话，那你在这边你可以找支撑进场做买多的部分。那如果它跌破了，那你就可以等放空。所以这个是给你做两个判断去做使用的。好，再假设一档光照，好，我们开人家价格高于100.5，那我就是设定109.5，我就过来看了。然后低于103.5，那我就设定104.5，我就过来看了。好，这个过来看的是提醒你说，我只要成交价格高于109.5，我就过来等待，看有没有去突破110.5这个价位。有突破，那我就再开始等待买进回撤买上涨。那在成交价格低于104.5的时候，它会提醒你。那我们就来看，它现在是走弱还是走多，然后就可以看它今天开盘是开在上面还是在之间。那如果在之间的话，它有往下跌，看103.5有没有被跌破，有被跌破就去找支撑，准备买短多的部分。那这个提醒就是让我们去做这个地方做使用的，好不好？那今天讲解只设置提醒的作用，目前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